欧贸易摩擦，反倾销调查成为应对工具。商务部网站发布，中国酒业协会提交的反倾销调查申请已获受理。自1月5日起，对原产于欧盟的进口白兰地启动反倾销立案调查。此前，欧盟在贸易上多次针对中国，从对电动汽车的反补贴调查，到对生物柴油的反倾销调查，均反映出欧盟对华贸易逆差的日益扩大。尽管中方希望与欧保持稳定关系，但面对欧盟的步步紧逼，采取反制措施是必要的。此次中方对欧盟发起反倾销调查，可能是对欧盟一系列行动的回应。法国政府去年12月电动汽车补贴新规排除中国产品，法国也是推动欧盟对华反补贴调查的主要力量。而此次反倾销调查涉及的进口白兰地是法国酒业出口的主要产品，并且中国是法国白兰地的第2出口市场。中方此举旨在向法方表明，若法方继续打压中国产品，中方将采取合理反击措施，维护自身利益。点击加关注，带你了解更多资讯。